贾冰成功减肥后不再打呼，但减肥真的能解决打呼噜问题吗？近年来，喜剧演员贾冰因参与电影拍摄而成功瘦身，不仅解决了打呼噜的问题，还获得了网友的广泛关注。据贾冰透露，最初他是为了适配电影角色而开始健身，后来在东北老乡黄景瑜的带动下，更加认真的锻炼。经过45天的坚持，贾冰减重45斤，不仅外形焕然一新，睡眠质量也有了显著提升，不再频繁打呼噜。肥胖者的上气道脂肪组织增多，压迫气道，导致夜间呼吸气流中断，从而引发打呼噜现象。贾冰的经历证明了，通过合理饮食和锻炼可以改善这一状况。但对于中重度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患者来说，单纯减肥可能不够，还需结合其他治疗手段，如佩戴呼吸机。